你是我的王妃，是与我共赴生死的女人。小姐，怎么死到临头了你还不明白？您说的将士们，杀！上阳赋正在热播中，都说得琅琊王氏者得天下，这样荒谬的话居然还有那么多人相信，这不是明显的阿谀奉承吗？单纯善良的王轩就因为这样一句玩笑话葬送了一生挚爱。王轩注定不是一个柔弱的女子，她是一个高傲且有魄力的人。在京都，她是万般宠爱于一身的郡主殿下，在萧琪身边，她是那个居民眼中英明的领帅。王轩的一生注定要和萧琪一起奋勇杀敌，成为打拼事业的女强人。现在天下大乱，很多百姓都饱受战乱之苦，马家的天下做得并不安稳，很多士族都想要分一杯羹。王轩的意中人是子瞻，可惜在父亲强硬的安排下，王轩嫁给了有三头六臂之称的萧琪。萧琪是马家唯一的异姓王，所有的士族都将枪口首先对准了萧琪，一边要平定叛军，一边要拯救被挟持的妻子。萧琪连觉都睡不好，烦死了。在王轩被围困的时候，萧琪的军队恰好赶到，拯救了整个城镇，这才是王轩意中人的正确打开方式吧。就算没骑马也是一样的帅气逼人，比那个只知道让王轩逃跑的子瞻强了不知道多少倍。和萧琪在一起的时候，王轩完全可以做自己，一点也不用担心叛军会把自己怎么样，这样的安全感真的太贴心了。一个字，绝。有网友剧透，王轩怀孕三个月，谢婉如眼红将其绊倒，萧琪我要你偿命，回京都都是迫不得已的选择。可这并不代表萧琪就是一个软柿子，但凡想要伤害王轩的人，萧琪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这豪言壮语一点也不油腻，真的太喜欢了，你们觉得呢？